锁定好旅游，吃喝玩乐走遍每个角落。耶！这整周终于放假啦，放松了。我们来到新北市的金山。我知道金山就是螃蟹很好吃，跟海有关，对不对？对，跟泡汤有关，对不对？这是经典的玩法。今天我要带你来金山寻找亮点玩法。亮点玩法，不一样的千里寻，这两天也非常的精彩。你手借我一下，来，唰！首先呢 ，Day One 呢，带你去森林秘境去吸收芬多精。你要来这边的露营、泡汤、烤肉、吃锅，通通没问题。什么都有，对，通通都有。而且在这个秘境啊，很厉害，你稍微滚一滚呢，你就可以滚去做手做 DIY 哦。等一下，一定要用滚的吗？你可以两个轮子、四个轮子，身体滚都没问题。我可以帮你。然后接下来呢，你再继续再滚，你就可以去入住露营车哦。哇，这个露营车很酷啊！你在那边一边说笑话、吃美食啊，用最轻松的方式来体验露营生活。可是露营不是都要大包小包吗 ？No， 来这边你空手到来就可以入住了。哇，太轻松了吧？很轻松哦。然后在那边入住一晚，第二天一大早带你去疗愈系的牧场，去拜访六大卡哇伊的神兽哦，拍照拍到手软都没问题哦。拜码头是不是很棒？嗯。啊，当然最后我们还是要向经典致敬，去喝下午茶，看无敌海景。你说这两天夜轻旅行喜欢吗？超喜欢。怎么样？出发了吗？那个，好了，好了，3、2、1，哈哈，哈哈旅游。这边是北海岸吗？对。Oh my gosh！ 看到海了，好美哦！天哪，泡这个汤真的很厉害，碳酸氢钠泉又叫美人汤，无色无味，但是我进来就变成帅哥汤了。这个你偷偷来泡汤都没有人知道你来泡汤吗？今天你们超好睡。哇，这是我们要睡的地方吗？没错，对，露营车 RV 呀。我都还没有睡过露营车，超期待。拜。哇塞！哇，太丰盛了。龙虾海鲜锅 ，Oh my God！ 你竟然吃龙虾，可恶！我刚刚应该要选火锅的，选错了。哇天哪，好可爱，疗愈了吧？哇塞，真的是，哎呀，不错哎，哎呀，太多了吧，超有活力的，很疗愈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放松，然后再加上今天最想看到的明星查理，我也看到大明星靖宇了啊！哎呦，我们这样玩到什么时候？哎，我们这一条路会走去哪里啊？你爱走到哪就走到哪，今天就带你来接触大自然的。啊，吸收这个芬多精，啊！而且你知道这个步道很酷啊，你这边入住一晚啊，还可以看到日出，哎，所以叫日出步道。真的？真的。哇，那继续往上看一下。走，探险。对啊，看到蝉代表什么？夏天，抓住夏天的尾巴，对不对？然后蝉怎么叫？叽叽叽叽。滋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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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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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快到。这边有一个日出步道哎。那是代表这边看得到日出啊。啊，已经到了吗？等，还没还没，还有三分之一。你看你看到这个山猪步道。山猪步道代表什么？里面有山猪，对，这一条有山猪哦，但是我不建议你走这一条啊，因为会被山猪追啊。对啊，那我们还是去看日出。对，看日出比较温和一点，好吧？走，来了来了。这边就是最棒的观景台哦，超美的耶！你看北海岸就在你后面，不一样的景致，对不对？我们穿过丛丛的那个树林，总算是看到一片蓝蓝的海。对啊，好放松哦。而且你看啊，那你猜那个是什么岛屿？那个，是什么？野柳。哦，
野柳就在这边。对对对，你可以看到。好近哦。那你看在这边，竹台屿也可以看到。所以这边是野柳，这边竹台屿。对。那日出从哪边上来？海平面上升上来就是日出啊，很漂亮的日出就是在这边可以看得到啊。所以早一点来的话，可以住在这边，可以隔天早起爬一个登山步道，对，看日出。对，哎，拿出你的手机，你不是带手机吗？带手机，带手机，对。来来，你来，你站着，站着。嗯。你来来，哎，准备哦。对。你这边拍到日出哦，要拍到日出，我们的节目就靠你哦。我先下山，我等你哦，好不好？那要拍大概很久。不会，没关系，摄影大哥陪你啊，是不是？我先下去哦，我先下去喝水哦，加油！哎，等一下啦，等我啦。通常你去露营啊，你都是扎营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感觉怎么样？那个就是会睡在地板上比较不好睡。真的，我跟你讲，今天你会超好睡。哇，这是我们要睡的地方吗？没错，睡露营车 RV 啊。我真的还没有睡过露营车，超期待。而且我还帮你特别选了这个吉普赛风哦，吉普赛吟唱。我跟你讲，当初这个传说啊，这个露营车出现，就是相传吉普赛人啊会把家当啊放在牛车、马车上面四处，四海为家。对，现在变机械车了。哦，那今天就睡这个了啊。等一下啊，哎，对不起，我耍帅一下。等一下，哎，奇怪。你是在找这个吗？哎，对对对，就是就在，哎呀，挂在那边我都忘记了。哎呀，本来想耍帅一下，没错，你看这个就很像车钥匙，真的好像家的感觉哦。好了，今天就当作假装你生日啊，假装我生日，去开车，开车吗？对，去开它，来开启它，走。哦，这是鞋柜对不对？对，哎，你怎么知道？非常厉害哦，可以放鞋子，可以把鞋子放里面，对对对，太好了。Open Sesame！ 哇，哎，很有家的感觉。这边就是你在金山的家，而且我跟你讲，住露营车很特别，就是跟搭帐篷不一样，你有门嘛，对不对？有纱窗门，我还可以透气通风。对啊，你这边在家里想得到，这边几乎都有。电视啊，我还 MOD。对啊，冷气，一个冷气啊都有啊，太厉害了，换洗用具都有。哇，这个可能是饭店等级吧，太贴心了吧，都很高级。而且你看这个沙发，红色沙发代表什么？代表吉普赛人的热情。哎，这个很可爱耶，送给你的，真假的？对，你知道入住每个人都会有一顶，不是每人啊，只有一车有一顶啊。怎么那么好？对啊，特别送给你的，好不好？可爱。那我跟你讲哦，住露营车啊，有一个最好玩的是什么？什么？它的窗户啊，你看那个窗户，现在看到外面，哎，景超美。对啊。你看，如果啊，你知道我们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住到六个人，然后你可以跟你的家人聊天啊，哎，去帮我买鹅啊，今天不要加鹅啊，不要加蛋哦。你看这互动感很棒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你觉得哎什么很多蚊子，拉一下哦，对不对？哇，什么没有卖，我不想看到你。哦，有隐私。哎，很厉害，这也太多功能了吧？对不对？好方便哦，是很棒，对不对？那我跟你讲，厉害厉害厉害！来到这边，这只是冰山一角而已。哦，你不是说要睡得舒服吗？对啊，睡得舒服很重要，不然我平常就跟我平常露营没什么差别了。这绝对跟你平常睡得不太一样。你看主卧在那边，来跟我来。哇，这个床也太大了吧！哇，今天你就睡这边啦，而且你看，对啊。睡觉的时候可以把它盖起来。对啊，不错，对不对？天哪，好棒哦！很棒，而且你看这个 decoration， 真的很有在吉普赛的那种感觉。对，不错，很有野性。还没结束，还没结束。这是主卧，我们刚才说这可以三代同堂住。对啊，六个人。走，前面。小朋友啊，或者是你的朋友们啊，大家有一起出来玩的话，你看这个哦，嘿嘿，上下铺。天哪，这个也太可爱了吧！对啊。你看，如果你睡上铺，我睡上铺。好，那我睡喽，记得哦，我打呼，不要怪我哦。哇，是不是？这个每一间床都有一个灯哎，可以有自己的小空间。你就是真的有一个自己的小空间。我问你啊，靖宇，如果你到外面露营啊，
什么东西会让你觉得很困难，然后觉得很不方便？应该是上厕所跟洗澡吧。没错，后面这扇门呢，就是干湿分离，绝对有热水，而且还有免治马桶。好，是吧？那这个位置离厕所近，就留给你了。我先去睡个午觉。你要睡午觉？我自己睡吗？我四个床哎，好吧，那我每个都睡一下好了。关系，我不是说过这边都不喷洒农药，这边看到各种奇怪的动物都是不奇怪啊，这是熊猫帮你送过来的啦。深山的熊猫是不是？开玩笑的啦。你看有没有发现前面有一个清水模的建筑？很像一个海盗船，又很像一个锅子。就是里面我从里面买回来的。里面有卖这么厉害的火锅？在里面可以内用，但是我觉得要让你感受到有那种惊喜啊，所以大自然的感觉。一开门出来，对不对？露营车出来就看到他们送过来的，太澎湃了吧！很厉害哦，我还特别点了红白两锅啊。对，我知道这一看是麻辣锅，可是你那是什么？怎么里面还有一颗苹果？一般是不会有这个，只有内用才有的。我还是拜托，我说拜托，哎。我们说到火锅，先喝汤好。试一下，好香哦！很香哎。哦，整个舌头都是那个蔬果香，我看到都吞口水了。哎，真的很棒。然后我点的这个是松板猪，你的是沙朗牛。我先吃我的好不好？我先用我的黄金六两肉，还有点粉粉透透的感觉，好香哦。怎么样？哦，我都可以听到你这边端端端的。果然是只跳跳猪啊！跳跳猪，对，它非常 Q 啊，真的是松板猪。它这个蔬果汤啊，我觉得真的太强了。我吃的是松板猪，但是我觉得它是一个踩在草原上面的松板猪。我接下来你这个厉害了啊！终于换我，等很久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刚刚这个汤头呢，它是炖了5个钟头。哦，你这更厉害，我的更厉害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怎么说？他这样将那种四川大红袍啊，那些辣椒、香料啊，对不对？天哪，中药材啊，去炒哦，用炒的，炒3个小时哦，很费工，还要静置哦，然后再加上我这个基底哦，然后再两个再合在一起，所以我的等3小时哦，比你的更厉害。然后里面你还加了什么？还加了牛油跟牛骨。哦，好香哦，天哪！香哦，好，来吃一口，如何？这肉本身很甜，然后我觉得它的辣很厉害，它的辣是不会让人家一放进去就觉得很刺激，它是慢慢的、麻麻的、有香味的那种辣。这牛骨、牛油、鸡骨、猪骨用心制作的麻辣火锅，看似泼辣，尝起来却带着温柔，让天生爱吃辣的我，战斗魂都燃烧了起来。那查理，你火锅里的苹果滋味如何呢？整颗哇！天哪！你们再看一次，再看一次苹果泥。哇！我的天哪！哇！太厉害了！把吸附满满的汤汁，就可以拿来卖。真的假的？就卖这个这一颗苹果？它吸附了鸡骨、猪骨，对不对？蔬菜的精华，然后这个苹果泥的那个香柔软度跟 Q 弹，哦，好好吃哦，哎，很好吃哎，而且我真的觉得很有特色哎，这个就是火锅版的苹果派了，就是这种感觉啊，你知道吗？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我的也很厉害，酸酸甜甜，开胃开胃啊，哇，继续吃继续吃继续吃，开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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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超燃期待 DIY 啦 ！DIY 时间，你看这边真的是很棒，对不对？玩都玩不完啊！跟外面呢，户外玩完以后呢，你还可以到室内玩手作。嗯，哦，待会你是要有那种这样，哦，打着玩的那种感觉。OK， 对，这样子，我们边做的时候就等等，不是，这样很难，这样弄到明天还没弄完。好了，那你选什么图案？我今天走那种大自然系列，这个，但我现在已经好犹豫，因为好多都好可爱哦，有仙人掌，有花，有叶子，我现在是选择障碍中，完蛋了啊！你这个要好好做啦，听说你想要把这个就是送给我们的粉丝，对，我今天想说把我今天的手作作品，然后就让大家做抽奖，那我们就会放到我们的粉丝团，大家就可以去粉丝团看我们的抽奖。如何获得我们今天的手作？你这个就是在开支票，对不对？开支票，空白支票，你还没做完。没有，我相信一定会做得很好看的。就算不好看，大家应该也会觉得强迫了。我们强迫，拜托你，强迫喜欢。开玩笑，好来，开始来调色，调色。好，这个创作啊，哎呀，真的是。你要想要走什么风格吗？没有创意，真的是。我再想想看，我再想想看。哎，好了，想一个均匀。好，下去了。哎呦，你的第一笔，哎呦，很漂亮哎，好像可以哦，好像真的可以哦，不错哦，好，我的第一笔要来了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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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种感觉真的是很特别，好疗愈哦。哇，很有天分呢，你真的很适合做这个，蛮厉害的。好了，我这个应该完成了。我看。啊！失手了。你这个本来是酒杯，现在是变鸡腿了。变鸡腿？怎么办？真的变鸡腿了，好好笑。这时候怎么办？通常每次录影都会有老师救我，就说老师没办法救我，怎么办呢？只能想办法救一下自己。哦，你知道我其实以前小时候是想当漫画家。真假的？真的。我今天就把这个鸡腿把它改变一下。哦，用画的方式，看一下。借我黑色。嘿，这里没有黑色，黑色在你那里啊。啊，对对，我已经用黑色了，怎么办？就蓝色，蓝色，就蓝色，哪一个？这个。金宇知道为什么我叫查理 Charlie 吗？因为英文字母的 C 代表着 creative 创意的意思。看我如何化解危机，完成！哇塞！我要讲一下我的心路历程啊。首先我们先看到呢，哎，这个袋子其实非常有纪念性哦，而且非常有正面的力量。为什么？它是一只熊，不是普通熊，它是什么熊？灰熊。灰熊厉害，灰熊拿到就超厉害。原本是想要画它就是庆祝喝红酒杯啊，但是不小心变鸡腿了，我就把它改成它在想着鸡腿。哎，其实你画画天分蛮好的。对啊，我原本想当漫画家。哎，我觉得还不错。那拜托你努力一点，以后雇佣我当超画家，好吧？那你的这个创作理念是什么？我觉得在这边看到很多落羽松，很漂亮，所以我就用了这个挑选一个很像落羽松的叶子，然后每一片叶子都就是慢慢做渐层，哦，像季节的变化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这边还印上一朵也是渐层的小花，好，可以，好可爱。哎呀，哎呀，糟糕，怎么了？感觉手酸，这时候呢？超冷酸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边有一个很厉害的，就是可以治愈我这个疲惫的心。疲惫的心怎么治愈？对，你好像感觉你没事，但我有事，带你去就知道。走。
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哎，你刚刚不是说只要泡泡手吗？对啊，我原本只想泡泡手，不知不觉整个身体就进来了。哎，你看来金山这边露营是不是很棒？你看露营旁边还有自己专属的泡汤池，哎，露天温泉，而且哎，我泡的这个汤真的很厉害，碳酸氢钠泉又叫美人汤，无色味，但是我进来就变帅哥汤了。哦。这跟你之前在北投泡比较不一样啊。对啊，这个看不太出来，北投那个味道白黄泉味道比较重。对啊，这个你偷偷来泡汤都没有人知道你来泡汤啊。啊，好舒服、哦。好吧，那你在这边泡，我去旁边睡个午觉。哎，不行，别，你讲个笑话给我听嘛，拜托啦。讲个笑话。啊。那我问你，这世界上谁的记忆力最差？金鱼人。No。那是谁？答案是。黑社会老大，为什么？因为看到人就会说：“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”啊！哎，捧场一下，难得讲个冷笑话。等一下，我那个再加一点热，先吃。怎么越来越冷？来露营，晚餐就要吃超级丰盛！哇，这个太浮夸，比中午还浮夸哎！晚上就要吃火烤两吃啊，而且、啊、来露营就一定要吃荷兰锅。有吃过荷兰锅吗？没有，我第一次听到露营可以吃荷兰。它比我还老，500多年的历史啊！哇，经典中的经典，来自于荷兰，传到英国，后来传到美国殖民地时代。你知道吗？万用锅、建筑炒茶，通通都可以啊！难怪这么有名。对的，哎，你看有冒泡，对不对？冒泡就代表好了，来，我先把它拿起来。哎，这很烫，真的要用这个工具哦。这真的超烫的哦。小心小心。而且很重，它又叫男人锅，因为真的很重。哎！哇塞！哇！太丰盛了。龙虾海鲜锅 ，Oh my God！ 你竟然吃龙虾，可恶！我刚刚应该要选火锅的，选错了。没关系，我帮你吃，好不好？波士顿大龙虾，你看，哇！我给你看，你看来自波士顿大龙虾，整只的，哎呦，你看，在附近哦，来自野柳哦。哇，新鲜的耶，海产在地的，对，哎，真的是很厉害，在地的新鲜海产。哇，你看。真的是很厉害，哎，我不好意思，我先吃了啦，好不好？我真的不夸张，我这第一次看到露营可以吃这么高级耶。对，今天就是带你来做不一样的露营方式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呦，太厉害了！哇，就多厉害！哇！天哪！我觉得这一趟两天一夜，才第一天晚上我就变这样，真的。成何体统啊！我会越来越胖，我好开心哦！先吃再说，露营就是放松。它真的非常新鲜，它有在运动，我相信它是龙虾界的王美，什么都是有健身是最好的。天哪，好鲜甜哦！食材新不新鲜，海鲜大家都知道，对，你放在口中你就知道了。而且金山这边有靠海嘛，对，有最新鲜的海鲜都在这。好，加一个这个味噌黄芪。怎么样？什么味道？好，更变更甜呢。对不起，都是我在吃，你的也不错啊。你是烤肉哎？对，我是 BBQ。哇塞！哇塞，是不是闻到香味了吧？这个猪来头也不小啊。对，刚刚听老板说，这好像是来自三峡的黑毛猪。哎呦，从三峡来。哎呦，我发现你这个动作非常熟练，就很像在烤韩式的 BBQ 一样。真的，因为它的油脂非常丰富，你不用放油啊。对，就直接用那个我没有放油肥的部分啊。对，让它制造那个油花，把它激出来，然后就能烤得很香。而且它这个，你看烤盘有那个纹路，它就会帮你过滤掉多余的油脂。哦天哪！保留最鲜嫩的肉。我已经闻到那个。烤肉的那个香，酥香感，而且你不觉得这声音听起来很疗愈吗？就哇，你看看，我也太会烤了吧！
真的，因为啊，秘密就在，请看。查理，你干嘛这样？术业有专攻嘛，我只是把烤 BBQ 交给专业的小帮手，我的专业可是吃 BBQ 哦。是不是？老师，我是说，我也太会吃了吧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你这个真的很厉害耶！是，我跟你讲哦，端端端三峡黑毛猪，换我来为你示范一下。好、哦，来再夹几片杏鲍菇。哦，你看。嗯、啊。这个色泽，嗯，啊，那个，我先吃一块原味的，因为刚刚已经有加了黑胡椒跟一点盐了，啊，就是这个味道，嗯，天啊，我跟你讲，嗯，早上是猪在你的嘴巴狂奔，嗯，现在是要嘴巴跳舞，嗯。而且还跳哈哈哈旅游吗？跳 hip hop。hip hop。那个，那个，看我来沾一下酱。这个啊，你先沾酱，沾酱。这个水果，水果酱。够肥，够劲啊！好 Q 啊！我整个人都已经被它吸引住了。这肥肉真的好 Q 啊！哎，这个酱。真的让肉质变得比较甜呢，真的哦，嗯，因为有水果的味道在里面，对，有一点点葡萄的味道。哎，不过我不相信呐、啊，我真的不相信。没关系啊，这五花观众相信，怎么可能会不油呢？我吃一个看看啊，我吃一个看看。查理，你假挖来跨挖挖，嗯，汤哦，明明你的龙虾锅看起来也超级好吃的。不过啊，没想到来露营可以吃到这么豪华又新鲜的火烤两吃，真的是方便又令人惊艳呢。怎样？是不是很像回到学生时代这种露营的感觉？真的，我觉得我今天一踏进这边，就很像来到那种童话故事里面的奇幻小镇，因为整个被山林包围，然后就觉得把工作啊、平常烦恼都抛开，可以真的好好的在这边享受跟家人朋友相处的时光。真的，而且你睡的还是露营车哦，很 safe 的哦，超舒服，不像我的朋友阿猫阿狗哦，怎么？他们有一次就是在外面自己扎营啊，然后呢睡觉到一半。是吧？阿猫就问阿狗说：“哎、欸，你打开眼睛看天上看到什么？”他说：“看到星星了、啊。”他说：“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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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先去睡啦！晚安。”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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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蔡姐，又怎么了？我很想睡主卧啊。不是啊，今天不是已经分好床了吗？拜托了，给我一次机会吗？哎、欸，那你要赢我才行，要赢哦！好好，要赢一次吗？好，拜托啊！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！好了，不要说我欺负你啊！啊，再来一次，三战两胜。三战对，好，剪刀石头布，耶！来来，剪刀石头布，耶！刚刚是故意救你的，没关系啊！大家晚安喽 ，Good night，See you tomorrow，See you。真的是座宝山呐、啊，你看这个山上啊，还有很厉害的牧场哦，你知道吗？今天要带你疗愈一整天哦，哇，带你见识到六大疗愈系动物啊，六大哪六大？有梅花鹿哦，羊驼，羊驼，跳跳羊，对对，还有草原猫，喵，还有一个很特别的绵羊猪哦，绵羊猪，对。那第六大是什么？第六大就是牧场主人杨大哥，杨大哥你好，杨大哥你好，两位主持人好，我什么时候变成六大神兽了？非常厉害啊！你想请问一下杨大哥，你这个牧场很厉害哎，好疗愈哦，
这是什么时候开始成立的？嗯，我大概4年前就买这个土地，是对对，去年就开始营业了。啊，那筹划很久吗？规划这个牧场？我在从小就规划了，我从小就是想当，从小就想开牧场啊。是啊是啊，从小的愿望就是想当牧场的主人，做刷定的我高呀。天哪，好可爱，疗愈了吧？哇塞，真的是，哎呦，不错哎，哎呦，真的是很可爱。而且你有发现这个羊驼啊？哎，他们两个的好像毛的那个不一样哈，这个比较卷。他刚刚去那个沙龙了，我问一下杨大哥。杨大哥，嗨，你们好。这两只羊驼，我大概研究一下，他们是品种不同，还是他们去上的那个法郎不同？哦，他们品种的确不一样。你倒一点好了。那他们还是他们名字是什么？哦，这只是从小在一起，所以叫它这只叫青梅。青梅。那这只你都猜得出来啊？青梅竹马。对对对对对对。男生是哪一个？男生是他，他是小帅哥。哎，他真的很帅哎。哎，为什么都没有人？好像他抢东西都会抢输哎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因为他是大姐大，他要听他的话。你看青梅很厉害，要开始吃我的东西了。哎呦哎呦。那既然来到这边，看到这个羊驼，羊驼又叫草泥马，对不对？哎，对。那他们是考考他好了。好。你猜他是骆驼还是羊？羊驼吗？我猜应该是骆驼。为什么不会觉得羊？你看，他们会发出一个很可爱的声音呢。基本上它是属于驼科。驼科。哦，因为我刚刚看它吃东西那个啊，就很像骆驼的。哎呀，我录影遇过这么多次的羊驼，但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两小无猜的毛孩子。青梅竹马吃得过瘾，我们也喂得好开心。他们常发出声音吗？不常。嗯，什么情况会叫？有外敌，譬如说有狼过来的时候，他为了保护同伴，他会有警戒提示他们。但是那个声音我学不像，有点像马鸣嘶鸣的声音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就是这样子。不要来养我，第七类。那看完了，超像了，超像了。看完了羊驼，那我们接下来想看什么？你有没有看到后面有一大排那个梅花鹿吗？我们去看梅花鹿可以吗？好，来给啊，走，给啊。嘿嘿，你看我们手上拿这个，我就是榕树叶，我这个是构树。你知道我们要来干嘛吗？要来喂梅花鹿。我跟你讲，这边有一个很大的特色，就是梅花鹿真的超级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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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哪里？对，就在那边。哇！你好，你好，是小鹿斑比他们，好可爱。太可爱了吧！所以我们这是特别给他们吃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喜欢吃这种树叶，构树叶、榕树叶，还有这个饲料。饲料。那我要找哪一只呢？我找哪一只？你喜欢哪一只就找哪一只，看哪一只最可爱。都很可爱啊。我们这只都很听话，这只叫做五瓶。五瓶。从小时候喝奶一次可以喝五瓶，所以叫做五瓶。哎呀，五瓶，哎呀，五瓶，哎呀，五瓶直接吃你的。天哪！我很喜欢这个，是公的对不对？公的，因为它有鹿茸。梅花鹿真的超可爱，看它们动来动去吃东西的样子，我内心的小鹿也跟着雀跃了起来。接着我们遇到一只很会卖萌、超级黏人、来自非洲的草原猫，喵。怎么样？心灵是不是疗愈满满？超可爱的。我们刚才看哪些动物？先看草泥马，然后还有梅花鹿跟草原猫，对不对？然后一开始还见了杨老板啊，对，杨老板，对，四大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上面还有啊，对不对？还有更可爱的。哎，你不觉得我们现在就在接触这个大自然吗？真的。而且啊，11月、12月来这边还有到处美丽的落羽松啊，哇，好浪漫哦。感觉就是跟你说 welcome， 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就慢慢走上去，好吧？走，哎，真的很漂亮哎，哇，住在这边多好啊，好放松哦。等一下，有什么样的感觉？我觉得很棒，除了被小动物疗愈之外，还可以就稍微运动一下，吸收分多精，超棒的。你的脚也被疗愈，
你很正面，一点都不累，对不对？看到小动物就不累。对啊，我们难得可以来到山上走走，对不对？放松一下。Oh my god， 到了，就在前面，走。哇，在这里！你看，这到底什么动物啊？很像是猪，又好像羊哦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个，他们感觉看起来很像是猪，可是为什么又很像绵羊？对啊。这种叫做绵羊猪，因为它的毛长得又卷又长，像绵羊。不要看脸的话，真的像绵羊，所以叫绵羊猪。它来自哪里啊？它来自匈牙利，它是匈牙利的国宝猪。哦，那我们要喂它吃什么东西啊？你可以先胡萝卜哈，丢在地上它就会吃啊。哦，把它散开来。好，来吃饭喽！吃饭喽！吃饭喽！我立马站起来，吃饭了。我觉得静云是故意制造混乱哦。没有，一人一个才会抢。看完杨大哥如何照顾绵羊猪后，我们准备要去拜访牧场最后一种疗愈系小动物跳跳羊喽。哇塞，这些羊也太多了吧！它们超有活力的，真的。那这些羊是什么品种的羊？那是非洲的侏儒羊，侏儒羊俗称跳跳羊。跳跳羊，它喜欢上蹦下跳。哎呀，感觉这些羊很喜欢社交，哎，对不对？是，社交能力非常的强哦，不是我们家的汪星。真的，真的好亲人哦。对啊，哇，他们是都不会怕，而且给摸。他们是妹星人，对，妹星人。妹。哇，小心小心小心！哇，为什么你会准备这些器材啊、设施啊？是给他们玩吗？他们会玩吗？会啊，动物跟人一样，总是要活，要消遣，要活动，要娱乐，这是他们的康乐活动，这样子。真的哦。而且羊喜欢这种蹦蹦跳跳的，对，喜欢爬高，那这样子对他们的身心发展是比较健康的。真的哦。那我也可以体验一下，像刚刚我看到杨大哥，你好像是这样拿着，然后这样走走走，他会跟着你这样走下来。对，你试试看啊。好，我试试看。好，来，好，我们去试试看。走。太可爱了吧？这也太可爱了吧！放饭了。哎，他们真的活力无限呢，都不会累，天哪！来，这给，他们都不吃我，哈哈，不吃我，可能是人的问题，有沾到别只的口水，他们真的，原来是这样子，来多吃一点。当我这只爱动猴遇到这群跳跳羊，虽然输了活力，但是却赢了疗愈。就在我以为疗愈之行要结束的时候，羊大哥还有惊喜要送给我们。它是一个瞭望台了，它同时也是我本身的一个疗愈我心灵的一个秘密基地。哎，对，哇，请看，哇，好漂亮哦！最远的是基隆屿，所以是它，对，是基隆屿，基隆屿，对，很像一个鲸鱼的样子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它再过来中间那个呢？中间整串的话，你可以看到放大的话，它其实是野柳，野柳，远近驰名的野柳就是那个，是。一点黄黄的，那再过来呢？最近左手边独立的孤岛，小小的，那个小小的吗？像烛台屿，那烛台屿，那就是烛台屿，看起来很像一艘小船在那边。对啊。哦，来考考你，最远那个叫什么？基隆屿。基隆屿，然后中间是野柳，野柳对不对？然后再来那个小小烛台屿，那你是杨靖宇。OK。你看我如沐春风，我被疗愈到了，被疗愈了一整天。这上班这么辛苦，就是要来出来这样玩，我才会整个被疗愈、被治疗了。哎呀，好开心哦！可是刚看他们吃饱之后，换我好像有一点，肚子饿是不是？想要来一点消暑的。那没问题，我们在什么地方？我们在金山哎，我今天你看。这个海景对不对？我等下去还是继续送你海景，啊，带你去吃优雅下午茶，哦，怎么样？不简单啊！那我们现在 go， 先 go， 好 go， 走。嘿嘿，我们金山两天一夜行程最后来到北海岸，哇，超美的！你看，这整片北海岸，你看，
猪胎玉是不是离你很近？就我们刚刚在上面看到那个小小的猪胎玉，感觉就可以这样捏到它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再考你，再过去是什么？再就是野柳嘛，再过去就是基隆玉。没错，好棒棒！我带你来这间咖啡厅很厉害哦，很多广告啊、明星啊都会来到这边。哇啊，那你想看哪一个明星？想看那个明星，查理。哎呀，很会说话。那我想看杨靖宇。那我去看一下吗？走。还是老样子啊！哇，你很常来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这是我学生时代常来的地方。哦，这个地方真的很酷，为什么？就可以让你感觉你像来到地中海。哦，建筑的风格，它整个色调啊，你看就跟你今天打扮是一模一样。我就是地中海本人吗？你就是地中海女神。进去吧，进去看看，走。你看碧海蓝天，金黄色的沙滩，太美了。然后呢，再配上优雅气质下午茶，然后再被这个海风这样吹到你，哦，徐徐的海风，是不是觉得很浪漫？还有这个建筑，对啊，很疗愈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放松。然后再加上今天最想看到的明星查理，哎呀，我也看到大明星靖宇了啊！哎呦，我们这样玩到什么时候？蛮开心的哈。对啊，放松。你看来到这边就是要放松，对不对？嗯。你看我为我自己特别点了这个，这是什么？这咖啡。咖啡这个这个这么浮夸的，对对，当然，我跟你讲，这咖啡可不简单呐。哦，通常来到这边喝咖啡，大家也觉得这边可能就是看看那个场景啊，对不对？嗯，它食物还蛮普通。错，你这有什么特别？哎，它咖啡很厉害哎。哦，你知道巴西是什么厉害？咖啡豆。Soccer 足球王国啊。哦，它也是咖啡王国，没错。嗯，对啊，全球有30%都是他们产的。但是呢，我这个喝的咖啡，希拉朵。区域产的咖啡又不太一样哦，因为一般巴西都是以量取胜，它是以质取胜哦。然后它再加上什么？我很爱喝的瓜地马拉的微微特南果。哇，正中你的心。对，我先喝一口。哇，它两个混在一起，我没有这样喝过。好，谢谢谢。哇，大明星靖宇这样帮我拿，哎呀，好开心啊！哎，怎么样？你知道这个有点淡淡烟熏的坚果香。那再加上我非常熟悉的维维特南果的这个花香跟水果味，赞呐！被你形容啊。然后这时候呢，再来一下这样。哦 ，Oh my god！ 好幸福哦，我好喜欢这边哦。太幸福了吧！你也很幸福啊！你看我帮你点了这一大杯。我要来品尝一下我的哦，这个水果茶很厉害哎！来看看这水果茶是哪些水果？先看到这应该是，这个叫做什么啊？蔓越莓。蔓越莓，蔓越莓，它给整颗的蔓越莓啊。草莓，竟然有草莓！还有蓝莓，蓝莓，对，蓝莓。然后苹果，还有黄黄的那个哦，柠檬，荆棘，荆棘，哇，料超多的，还有柠檬，哎，几乎所有水果都在里面，就是没有西瓜。西瓜可能一块下去就半杯了吧。真的跟老板说，夏天我蛮希望有西瓜，而且它这个茶是自己熬煮的，特调的茶。哇，如何？味道好棒哦，满满的水果香。我觉得你现在这整个，你看这整身，你真的就像来到地中海，你就是地中海女王。你看。很适合，超适合，很适合拍广告哎，对不对？来，帮你拍一张，真的，趁现在帮你拍一张，拍一个，你拿着，帮你拍张，时尚大片。你真的要回眸吗？对对对，哎呦，来，那录影是不是？来，5、4、3、2、1，噔噔噔噔。
是金山北海岸的无敌海景，嘴里享受着清凉香薯的上午茶，今日的午后时光真的好惬意呀、啊！怎么样？这两天一夜的金山轻旅行还喜欢吗？超喜欢，每一个景点我都觉得好爱哦。真的哦，一开始我们先去干嘛？森林系对不对？露营对不对？没想到说就是露营可以住得这么高级，然后又这么轻松哎。对，我跟你讲，其实真的我也从来没有睡过露营车哎，就觉得哇，睡露营车原来是这种感觉，而且还讲了很多笑话，我觉得好有趣啊。露营就是学生时代才会有的事情啊，对不对？没想到长大还可以再重新体会。现在还可以轻轻松松的就享受露营，而且那边还有手做 DIY， 是不是很棒？手做，然后还有我吃锅又吃烤肉哦。想要什么都有，真的随便跌倒一下就可以试速，就很好玩，不用开车一直移动，对不对？不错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天啊，第二天哎，我超喜欢今天去那个农场，看到超级多可爱的小动物的，啊，真的很可爱。然后下半场带你来这个海洋系，无敌海景，做完美的 ending， 超棒的。你看，我们已经补满了所有体力，那我们是不是要好好的明天认真工作？认真工作，等下礼拜再出来放松。没错，那要放松之前呢，要回去之前，怎么样？去登一下主台语好吧？你要很近啊，你要游过去是不是，我们一起去一下了，好不好？去一下，好吧？一起去、啊，你确定吗？一起去，我们是哈旅游哎，好不好？哎，一二三，哈哈哈哈哈哈。